然后呢，我非常的感谢这一组的组员，因为我觉得这次他们给我的成就感很多。经过这次的经验啊，我觉得，因为他们都很单纯，然后他们也都很有冲劲，然后他们也都很乖，然后真的都很好，然后也很积极去学东西，所以我会觉得我跟他们分享经验，我会觉得比较没有距离，而且我比较不会就是不舒服之类的。然后我也很感谢他们带给我很多东西。大家好，我是 Roger。在活动当中，有人问我说：“这么累，为什么办活动？办活动这么累，那为什么又要继续这样继续把自己搞下去？自己当班带，没在顾自己的班，就是跑来帮大家办活动，帮学校，而忽略自己班级上的事情。但是我跟他们讲说，累是当然的，但办活动就是一种最直接的学习。在学习过程当中，累积了许多经验。”累积了许多新的知识跟技能，将来对班上对我们来说都会是一个好的经验。我爱你们，谢谢。Hello， 我是佩君，在图文真稿里面的大仆役，但也是评分组的组员，很开心啊！我们活动终于告一个段落了。中间啊，虽然也会觉得疲倦，然后有时候会觉得认同很难了，但是为了把我们活动做好，活动办好，因为要做就要做到最好嘛，所以啊，大家一起咬着牙撑过倦怠期，这是我觉得我们最难能可贵的上学力。而且大家很棒的啊，就会把意见跟想法提出来，因为啊，藏在心里的意见，说不定就是我们想要的就不拿出来，其实是太可惜了。然后虽然每个人都怕被驳回，可是我们会互相检讨，也会互相称赞。所以当我的点子如果被采用的话，我会觉得还蛮有成就感的。所以看到大家全心全意的投入，看在眼里，真的觉得很感动。所以大家图文真的很骄傲，图文的宝贝们，你们好棒！那就刚开始就是会有很多进度落后问题，还有很多状况。可是在我有很多优秀组员的状况之下，我们就是后面就是渐入佳境。那不管是在评分啊、摆摊还是游行的时候，大家就是有不错的评分这样子。那就是很开心能够跟这样的组员合作。那校园服务方案就是告一段落了，那就是很舍不得大家都要就是分开了那样子，那就是祝大家就是还是继续在仆役里面努力，图文真稿成功。就是活动到了这里啊，就是大家都要分开了，然后想到我之前就是刚接这个活动的时候，就还有想要就是退出的念头，因为那时候评友就是活动很多啊，然后就觉得怕自己自顾不暇，然后地瓜那时候就跟我讲说，就是叫我在第二次简报的时候啊再决定，然后终究因为仆役的你们，所以我还是没有退出，因为你们就是让我就是太舍不得。然后活动办到这里啊，我也学蛮多，然后也谢谢嘉宏在旁边就是指导我，然后谢谢有你们这些伙伴们。就是一开始我们这一组人最少啊，让我还蛮失望，就想说人怎么那么少，那活动一定很小啊，他就是不能办出那种轰轰烈烈，会让大家觉得说好像很棒啊，就是你们好强。可是我们也很努力把一个活动，然后从无到有，然后把它整个样办起来，然后嘉宏也很厉害，这样帮我们。最后一片落叶，无论什么时间。其实当初我差点要放弃仆役，只是在阳光大使的时候遇到小辣椒，小辣椒跟我讲很多，然后又在女书遇到疫情大间，他也跟我讲了很多，然后后来我就是有参加蓝翔校园，让我接触到这个校园方案活动，
而且还莫名其妙，我在睡觉之后就当了组长哦，就是超莫名其妙的。然后自从接了这个组员，我真的就是觉得学到很多。虽然说以前有带队的经验，可是在这边更上一层，然后让自己更稳重，真的是我进普一的目的。更开心的是，我在这一组真的很棒，我带到一个超棒的小组，对。然后我超爱你们的，对，就是这样。我也很爱普一，我会一直待在普一。对，如果想要知道更多内容的话，请来加入我普一今天耶。在这几个月里面，我学到很多东西，譬如说是团体精神啊，跟别人沟通，还有怎样办活动啊。最重要的是我的中文真的有进步。说真的，以前我没有办过这样的活动，对我来说，它是这个活动是很新鲜的，很陌生。我觉得有在办活动的时候啊，有很多东西也是预计不了的。我觉得通过这次活动，我明白了自己的很多的优点跟缺点啊。我觉得我要改进，也有很多地方要改进。最后呢，我要跟我的组员说声谢谢。节目终于来到了尾声，我知道天下无不散的宴席，明年大家将飞往各自不同的天空，会认识新的朋友，将不会再有一起翘课摆摊，一起边吃饭边开研讨会的机会了。这一切都是事实，你都没有错。但是，我还是不想远离你们。谁叫你们那么酷？去他的后会长！我们还有很多的庆功宴要开，东边和西边的天空终究会在头顶上相连的，不是吗？我是蔡尔奇，很荣幸可以和你们身在同一组。最后，关于花友会长那一段，请删掉。啊！只带着皮箱流浪。你要找我们讨论，不管你要当初就跟你讲说，你要忽略掉我们的身份。我们是评分组，就是女的啊，忽略他的性别。我们张高组只有1个男生哦。是我。其实是我。不要为了我打架！愿意。我美吗？你好美。哎，有看过豆豆先生吗？完美的完美，不管什么世界，距离不是距离。